新竹不一样，幸福正飞扬，欢迎收看领头羊会客室，我是黄佳慧。新竹县呢是一座年轻的城市，2023年的出生率和人口迁入率呢都是全国前五名哦，越来越多人呢是到这来居住、工作和生小孩。那么人口增加下呢，交通和教育都有了需求，县府团队呢是务实来推动，陆续有了成果。今天我们就邀请到三位来宾呢来和我们分享。首先我们邀请到是新竹县县长杨文科。欢迎佳慧好，各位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县长哦。接着我们再欢迎呢台湾科学园区科学工业同业工会的秘书长张志远，欢迎。好，佳慧好，各位乡亲朋友大家好。好，接着我们再欢迎教育局局长杨俊慈，局长欢迎。佳慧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那么欢迎三位来宾哦。那么县府呢是努力的招商引资呢，不仅呢是为县库带来了收益呢，更是带来了许多的就业机会，人口呢就跟着增加了。那么因应呢新竹县呢以及竹科的蓬勃发展呢，县长呢上任后是推出了十大交通建设和各项的交通路网的政策。我们就要来请教县长了，我们道路建设规划的初衷为何呢？那么我们又有哪些交通的这个配套的规划呢？是。我想我上任县长之后啊，我就对整个新竹县把这个交通道路啊做一个盘点，然后我们规划出来，发现到我们真的会塞车的，一个是往新竹科学园区，一个是往福口工业园区，另外我们在假日的时候，在这个竹东往尖石往五峰的路口，以及我们这个关西镇的外环关西镇这个地方也是塞车的。所以我们从这几个地点来看的话，我们要让我们新竹县的交通能够四通八达的话，让很多的观光人潮进来的话，这个人进来钱就会带进来，大家就会赚钱，我们就让乡亲能够赚一点钱，大家过得更好的日子。所以我们就盘点出来十大交通的一个计划。这十大交通计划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获得60亿元的中央的补助。我们就以这个横山到尖石这一段来看的话，我们最近也动工了，就是由这个永丰桥到内湾大桥这一段，1.2公里的部分已经开工了。那另外我们从这个游楼西桥到增昌大桥就下一阶段，这个规划费也拿到了。这个一打通之后，我想横山尖石这个路段哈，就让更多的人可以来。那我们也可以看得到，我们很重要的这个谈了20几年没有做出来，我们现在把它做出来，也就是从新丰民进科大，过这个我们的凤山溪、豆子埔溪，再过这个我们的这个头前溪，然后接到68快速道的武林桥的那个断头桥那个地方。那这个整长的经费大概要50-60亿，那我们目前分两期来做，第一期的话就是从这个凤山溪以南的开始做，准备在最近就会来完成发包。那另外我们也可以看得到，我们已经在推动的像关西的外环道，现在都市计划变更中，因为他要求我们先做都市计划变更，那这个在程序之中。那另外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我们的金国大桥，我想金国大桥很重要，我们做好之后啊常常塞车，那我们就在想这条路要怎么改善。我自己常常走的时候我在想，就是说你从竹科这边到竹北来的时候，我们以前过来之后要到这个文心路这边才可以左右转嘛，那我为什么不会一过来到新农路的时候就右转呢？那后来我们就是因为大家在讨论之后，我们现在就把规划从竹科到竹北就直接右转到6家高铁站。那我们这边过去从竹北到竹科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上这台68快速道路，同时也再辟一个这个机车道，两边都有机车道。结果这个我们已经完成规划，也准备要发包了。那最近这个工程费的话也不少钱，15.4亿元。那15.4亿元，但是这个我们的这个内政部他说他来做，我想这个工程由他来做更好了。这个经费要增加他也会负担了，所以这个工程是最近就要发包了。那另外我们也看到我们的这个就是6家高铁站经过新农大桥，然后到东科路，然后再接到科学园区例行路这边，这条道路我们在今年已经正式通车了。我们现在发现到说这条道路成果非常大，也就是说上班时间大家都会从这边
走到原来从竹东啊、竹北的都经过新农路直接通到园区。对。那下班的时候从这边出来，那结果这个影响很大，就是说上班的时候还是会堵，因为大家都挤这一边。下班的时候因为下班时间不一样，所以大概比较不堵，但很通讯。那这个影响什么？影响到就是我们原来介寿路还有园区大门口这一路，以前都很挤，现在那边都不挤了。对。那连带的从宝山乡来的人，原来经过这个华邦社区的，到北澳高这边进园区的，那边也都不塞车的，以前都要塞了很久啊。所以你看这条道路效益很大，因此我们经过我们新竹县政府整个评估，定出十大交通基础建设，然后目前的成果已经拿到60亿的，等于六项计划钱都拿到了，其他都在进行之中。我想这个是我们新竹县政府这几年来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成果。刚刚县长有讲了高铁桥下的联络道呢，它是延伸到竹科的这个道路是已经完工而且开通了，那么就带来了很大的实质效益。那么有哪些呢？现在我们就透过 VCR 来了解。内政部长林佑昌、新竹县长杨文科和新竹市长高虹安虔诚上香祈福，高铁桥下联络道延伸到竹科工程竣工正式通车。竹科到六家高铁这条道路总长是4.3公里，那今天的是第三期的是1300公尺，那总共所花费的经费到达35亿元，那这一期的第三期的花了大概18亿元左右，那这些都是我们中央给我们支持，所以这也是中央跟地方合作的最佳的典范。竹北往竹科大多走经国大桥和国道一号，车程约25分，但上下班塞车甚至会超过1个小时。疏解拥塞，高铁桥下联络道继1、2期陆续完成，从竹北新隆路到竹东中心路。三期再耗资17.9亿，从中心路衔接到竹科立行路，辟建总长1.3公里4线道，也设有人行道。最后一段完工，车程就能大幅缩短15分钟。三期全长超过4公里，未来高铁桥到竹东中正大桥也将新辟建科技大桥，串联台支园区及竹科三期，来全面解决塞车，提升大新竹交通网络。那么秘书长啊，您在这个竹科是前后待了这个将近40年的时间哈，那我们看着这个竹科的这个规模是不断的扩大哈，往来新竹县周边的这个路网也逐渐的成型了。那么对于新竹县政府这几年来我们提升这个交通的这个成果，秘书长是不是很有感呢？哦，的确非常有感啊，就像县长过去一直在讲啊，交通改善是所有建设的重中之重，的确是这样子啊。那么在竹科周边的交通改善它基本上有4大意义、啊、第一个呢是在工作上的效率的增加，第二个呢是工作的成本的降低，第三个呢是促进与周边的这个繁荣的环境，第四个是建设更好的生活和工作圈。我想这是4个主要的目的。那么从园区43年前发展到现在，一路给我们的感觉就是这个衣服穿不下。为什么？原来的规划呢是没有这么多的这个区域和这个产业，但是因为越做越成功，地方的支持、厂商的努力、所有工作同仁的这个努力，以及周边的乡亲朋友的这个协助，所以做得很好。那么我们认为呢，未来还会持续的发展，所以呢这个建设是停不下来的。那对于刚才县长所提到这几项建设，我们是充分的有感，也非常感谢县政府对于 这些交通改善的努力。我们紧邻科学园区，那么所以呢县府除了预先规划我们打通陆续来打通路网之外呢，教育方面也是让这个孩童啊，我们从小来学习这个科技和 AI 的课程，而且我们还和清华大学来合作呢，建立 STEAM 学校。我们请局长来说明一下我们目前推动和教学的成果。好，我想新竹县政府从107年就是我们清华 STEAM 教育的起航的县市。那我想透过科学、科技、工程、艺术跟数学跨领域的这一个同整性的课程哦，让孩子们为学习中心的这件事情可以落实。那我想在清华的教育学院陪伴之下，其实6年当中哦，有3所国中跟8所国小共同来做努力。那在DDMT 的这个教学模式之下，我想设计思考跟主题式的同整性的一个教学哦，是落实在我们学生的学习当中。那也建构了我们学生的一些思维，那让科技变成是
不是领导学生哦，是学生来成为科技的使用者跟创造者。那我想在这几年的当中哦，有72位老师其实共同研发出了55套的整体的课程哦，那也包含了我们的智能生活，我们的智慧教室、智慧校园跟我们的生态环境等等的主题性的学习。那我想这一次我们透过我们宝山国中、新丰国中、6家国小跟我们的福隆国小4所学校，把这些的成果撰写成了行动研究，那也会接下来跟我们县内学校跟全国的学校来做分享。接着我们要请教这个秘书长了哈，刚刚讲到这个交通，我们另外还有一条呢，就是这个竹科我们通勤利用率相当高的这个道路，就是北二高宝山交流道的联络道这一段。那目前呢，它的2期是已经拓宽完工了，也通车了。那么秘书长对竹科的发展会带来哪一些的助力呢？好，这个我民国78年就到竹科来服务。Yeah. 那从78年起哦，我想县长也很清楚，那个时候我们除了做产业以外，我们也在推动员工安居计划。嗯嗯，所以我们在宝山乡呢。包括联华电子，我们推动了几个大型的员工宿舍计划。那个时候路是非常非常的窄，那么随着产业的进步，环境的改善，那么居住人口越来越多，那更多的从业人员愿意住在宝山乡以及邻近的乡镇，那这些都是好现象。但是呢，相对就是交通的问题。我记得以前我在竹市山走的时候，的确就是砂石路，后来2线道、4线道。那这样的一个扩充的结果呢，不但呢能够让从业的员工上下班更便利以外，周边的百姓也因此呢能够有更多的这个所谓货畅其流也好，或者带来观光的效应。那么我想这样的一个结果呢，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的结果，也会是台湾其他科学园区在建设他们的园区的规划上面呢作为一个很大的参考。那我认为这条的道路的扩充是非常成功的。没错，这个交通路网的这个打造是相当的需要。那么县长，那么我们就要问这其中的困难点在哪里了哈？那我们现在又造福了哪一些地区的民众呢？而这个路网未来的目标又是什么？那这条道路的话，我想最重要，它有很多景点，因为它走在3级线上，所以它可以看日出啊。所以现在很多人跑到那边看山峰日出，同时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5指山，还有峨公祭山，这很漂亮。从这个地方，那我们现在第一期、第二期，也就是从我们这个北二高接过来的话，已经到了山峰村这边，都已经拓宽为大概15公尺宽了。那我们从山峰村还继续往复兴村来开辟，那这个部分是列在3级的计划。同时还有一个竹40线，我们也在争取。所以这条道路的话，我想是我们峨眉北埔宝山往这个新竹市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交通要道。那这个其实过去都被忽视掉了，那我们希望这个地方把它开辟好的话，那将来这个整个峨眉的这些景点，比如弥勒佛院，还有这个十方禅林，还有这个我们的狮头山哦，整个都可以带来很多观光人潮。所以这是我们北埔峨眉哦，这个宝山以前所谓的大爱三乡的共同的一个期待，我们也希望中央赶快把它核准给我们。那么我们新竹县的这个产业发展、人口的增加呢，我们是把交通问题是一一来疏解了。那么我们还有一个化解的呢，就是我们就学需求也大增了。下段节目呢，我们继续来深入了解县府建构优质的学习环境。新竹县全国街舞大赛预计将吸引800位来自全国各地的舞者，总奖金高达22万元。诚挚邀请全国民众一同来参与琼哈瑞跳舞2024新竹洞 Dance Online， 就在5月4日到5月5日，新竹县水涧森林公园等你们一起来挑战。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那我们新竹县呢是年轻的城市，我们要让家长呢让孩子呢没有后顾之忧，那么也为呢我们培养未来的人才来铺路，所以教育这一块呢就必须要好好的来扎根了。那么局长，我们针对呢就学需求现在是逐年的增加，我们国小到国中我们要一条龙的，目前呢我们增班扩校的计划就是要来达到我们就近入学的目标。那么我们现在是不是如火如荼的来进行当中？
我想是的，我想出生率跟移入的人口带来的就学需求，其实县长很早就看到这样子的需求，所以其实从2019年就跟中央季节来争取相关的一些经费哦。那从2010年开始，其实现在两年多的时间，已经新建了四所学校，那嘉丰国小、胜利国中、我们的文心国小跟文心国中。那其实嘉丰国小跟胜利国中在今年度会完全的来做竣工，那文心国小跟文心国中也会在2015年来做竣工。那我想这些持续性上的新建，就是为了移入人口的一些整体需求。那其实早在2009年呢，其实我们就做了竹北市的整体的学区重划。那其实，在学区重划当中，其实就是为了符合就近入学的一个需求。教育这一块呢，县长是非常重视这个人才的培育和满足这个教育的需求，因此呢，才会把这个教育处呢是升格为教育局哈，而且呢，我们是大幅的来这个提升和挹注教育的经费，要来增班扩校。那么就要请教县长了，十大交通建设我们是遍及了各个乡镇，那在教育方面，这个部分又是如何来均衡我们区域的发展？是，我想拼经济、重文教、享福利、乐安居，这就是我们的市政的一个主轴。因为我们新竹县政府的总预算里面，43.39%都是教育预算，达到153.7亿元。也就是我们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这个在教育方面，让大家可以让城乡的差距缩小。那在这个过程里面，那我们这几年来，我们可以看得到，我们在教育方面，以竹北来讲，它是重中之重，所以我们在竹北，我们建了两所国小，两所国中，然后现在要建高中。那我们也知道，人口次多的在竹东，所以竹东我们自强国中要改为这个完全中学。那湖口的话，这边我们设有湖口高中，那竹北的六家高中以后就变成是完全的县立的高中，我们把六家国中把它拆掉，然后到其他的学校去读书。那这个是表示我们在对这个教育的是一连串的，是有整体的一个规划，让大家可以就近入学。所以在这个教育方面，学校的分布方面，我们已经做了一个周全的计划。那另外我们最主要的也要加强这个教育的内容，所以我们在教育内容里面，我们很重要的就是让这个学生能够充分的享受到这个教育的一些资源能够给他们。所以软体方面我们做了很多，那包含就是说你这个每个学校有特色，那让他有双语的这个教学环境，让这个学校里面的不会有差别待遇，让老师素质也要提升，让这些一切的一切让学生的享受这个教育资源是一样的。那在硬体方面的话，我们做了很多，就是比如说这个旧的校舍的拆除重建啊，运动场啦，还有这个厕所啦，这些所有等等的这些硬体的设备，我们通通给它翻新。所以我们去年就编了差不多将近1亿的钱，9000多万元都投入到这个地方来。那我们在刚刚特别提到，就是在软体方面，我们很重视阅读。那这几年连续两年，我们都是得到阅读率的第一名，全国的第一名。那同时，我们在这个读书图书的购买方面，我们的发的经费非常的大。那整体来看，我们上任前一年只有300多万，那我上任后增加10倍，3000多万。那在学校里面的图书馆的这藏书增加了38万册。增加的比例达到24.5%，所以整个这个图书的也给它增加。那对于这运动的方面，那我们更重视。大家知道，你看我们现在看到工程师带动起来，这个大家都喜欢去打篮球。那其他球类也都一样，乒乓球也好，这羽毛球也好，这个 tennis， 这个通通大家都喜欢，网球大家都喜欢的打，那我们重视叫事前的防护，你要怎么做暖身，这过去都被忽视了。我们杨局长跟我讲说，现在他都跟台体大都讲好了，你如果有任何的这些比赛或什么，他都会派人来教大家怎么做事件防护。那我们事后，也就是说如果你万一不幸受伤的时候，我们跟中国医药大学也签订了这个 MOU， 可以后送走绿色通道，让他快速的来给他治疗。这些点点滴滴让我们整个新竹县的教育可以讲是蓬勃的发展。那运动选手更是得到更好的照顾，我想这个是从来没有过的事了。我相信大家
都会点滴在心头，所以我认为我们教育局在推动这些是做得非常好。所以刚讲到不止这个国中小学教育局呢，也针对这个高中生就学的需求大呢，我们呢是规划推出了五大方案。那么我们要除了来增加名额之外呢，我们还和交大来合作这个实验高中的部分哈。我们是精进呢在 AI 啦，或者是我们资讯，或者是双语，是不是这些专业领域的教育课程呢，局长？好，我想哦，其实看我们过去在毕业学生的统计上面，在生医、农业等等的方面，还有包含我们的数理、资讯等方面的学生呢，大概占了74%。意思就是三位学生大概就有两位学生选择这些领域，所以我们也加强对于这些领域的整体上面的规划。那这一次其实除了硬体设施上面五大方案上面持续来做硬体上面的扩建以外，其实这一次在教学内容上采课程先行。那课程先行，我们就与几所大专院校来做合作，包含我们的台大、我们的师大、我们的清大、我们的阳明交大跟我们的台科大，来共同来协助我们来建制在高中课程上的整体发展。那我想在这些上面更重要一件事情是，除了对于所有高中的学校，我们以我们的素养中心为一个领头的一个角色以外我们来做整体的结合，希望说我们整体的课程能够让所有的高中生都能够有更多深化的学习。那这一次在自强高中的这个部分的规划，其实是以电子电机群跟化工群为主啊。那也是因为现在新竹县主要就是用 AIoT 的产业跟我们的台积电的整体建制发展来说，那在人才培育上面，我们做这样子的一个准备工作。那期待说透过这次质跟量同步提升的部分，能够提供给新竹县内高中的孩子有更好的就学的品质。因为这个培养人才呢，得要全方位的来规划了哈。就我们请教秘书长了哈，我们从产业面来跟我们说明一下我们未来的这个人才的需求的这个趋势，以及呢也请秘书长来跟我们提供呢我们人才培育的一些意见。好，我想这个最近啊，这因为这个美中的关系啊，地缘政治等等，我们看得出来台湾的地位啊越来越重要，全世界都很重要，但是呢他们也越来越不放心。好，那最主要的原因呢，他们认为台湾做得这么好，全世界没有地方可以去替代，所以他们希望在台湾以外，叫做台湾 Plus， 台湾的以外再去找基地。那我们就在开始认真去想台湾为什么好，其实最重要就是人才，因为人才的这个充分，而且人才的素质能够让我们对于问题能够快速的反应，所以我们在产业链上面的这种资源的能力，问题解决是全世界没有地方比的。那么我们在去年呢，这个2023年7月14日，我们特别邀请这个小英总统以及政府的部会首长到园区来，我们成交了一份40年来第一份的白皮书。那这个白皮书呢，针对五大议题11项关键，五大面向11个关键议题，提供27项方案，其中有关教育改善就有8项。那这个里面呢，我们的提出呢，就是希望政府在这个量的增加和质的部分呢，希望能够多做一些事情。那在质的部分呢，我们必须要看到3个问题，就意愿、态度、能力，是一个员工是不是能把事情做好很重要的因素。那特别台湾的人基本上讲非常忠厚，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看到到美国去，为什么那些人素质这么高，但是你要他加班他不愿意加班，台湾人为什么愿意做，不是有奴性，是我们认真去完成我们的任务。这不只在产业界，我相信在政府在各地都看得到。我们也看到一些就是说成人的教育，怎么样让已经在工作当中的人他有第二专长、第三专长，那这个就需要产学的合作。那这一点呢，新竹这边做得很好。那我可以讲其他的园区他们也在做这些事情，所以在整个来讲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协助。所以呢将来呢我们也希望说在这一块上我们能够更多的加强结合新竹地区的学校工研院的资源来做这些事情。那么现在我们疏通啊，我们新竹县的这个车潮和人潮，我们阶段性的任务是达成了。那么放眼未来，我们还要再加强哪一些的部分呢？是，我想刚刚张秘书长特别提到哈，竹科人都不敢生，生了不知道怎么办。其实我这边跟大家报告一下，不要担心，我们新竹县在这个托婴托育方面我们
增加了95间。那我想我们现在的交通计划、教育的政策跟推动，我们都整个计划都非常完备。那未来怎么办？未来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新竹县的发展是可以讲新竹县的发展是没有止境的。大家最近可以看到，今年一月份的时候，联发科在我们高铁站区的前面，它要建一栋研发大楼，将来有3000个员工要进驻。那在我们高铁的后站，鸿汇在这边要建2栋大楼，南边的话42层楼，北边的话要建26层楼。那这个商场和这个办公室，将会带动很多很多的高科技的新贵，这年轻的工程会进入到这边来。所以我想，竹北可以看得到，我们这个大家都这边竞相投资，那这个是非常的，可以讲是对新竹来讲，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些资讯。那另外，我们也是就我们的一些体育的用地，我们也在规划，我们要配合我们整个新竹县的发展，竹北的人口也不断的增加。我们也要让他大家喜欢运动，我们也规划一些体育园区的运动的一些项目，让怎么样让人家愿意到这边来。那另外我们也要配合我们中央的这个所谓的大溪谷的计划。大溪谷的计划它绝对不能缺少的就是我们新竹县的一个台资园区，一个科材园区，如果少了这个就不叫大溪谷计划。所以这两个我们现在正在争取，要赶快把它早日来开发完成。那这个部分中央也开始最近都要去开会了，两个案子都要准备要开会。那除了这个以外，我想我们很重要的是对我们新竹县未来的发展，我们大家现在最关心的事情就社会住宅。在福口跟竹东我们在推出，那我们总共的计划是要建2000户的这个社会住宅。那另外我们过去喝好水的计划，那我们也都在积极的进行，特别是关西镇过去的因为污染的问题，关西的净水厂对面就是2家都做废溶剂的，都是竹科的废溶剂送到这边来萃取之后再还原，有些可以用的送回竹科，有些的再把它另外处理。那这2个厂我们已经把它关闭掉了，所以这个我们那边污染的问题我们是彻底的解决。那另外的话，我想我们新竹县可以讲这么多年来，这好几十年来我们垃圾的处理都是在拜托苗栗县、新竹市以及其他的县市。那我们现在已经透过 BO 的方式，我们焚化炉预定年底就可以试烧。那我们堆积的这些垃圾，我们一步一步把它清理掉。那另外的话，我想很重要的另外一个是污水处理的问题。那污水处理的话，我们第二期竹北的污水处理上已经完成了，它可以处理到4.5万吨的污水量。那另外我们现在正在推动的跟中央一起做的是再生水，这个再生的主要是竹科的台积电要使用，那我们也愿意配合。那现在跟中央正在讨论，如果我们的竹北、竹东跟我们新竹市的污水的这些处理的这些放流水把它变成再生水的话，那对竹科来讲帮助很大，那这个也正在协调沟通。所以这个是我们把10项交通基础建设，我们的教育的政策、教育的这个设校跟学校整个我们都规划完毕了之后，我们未来让新竹县更繁荣，让我们新竹县更多人来居住，生育率更提高，我们要做的这几个事情都是这个福国利民的事，对我们的生活乐安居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政策，所以我想我们都会持续的来推动。说到了这个好的交通、好的教育呢，我们就是要来打造我们宜居的生活环境，我们让民众呢能够住得安心、住得舒适，更是要来提升我们城市的竞争力，让新竹县的发展是持续的能大步来迈进。今天我们非常谢谢三位来宾来我们分享我们推动的成果，谢谢，谢谢，谢谢。新竹不一样，幸福正飞扬。也谢谢您收看今天的领头羊会客室，我们下次再会了。